说起金庸武侠剧《笑傲江湖》，你会想到哪部？小编更喜欢 TVB 版本的，吕颂贤主演，他的令狐冲最符合原著。俊朗的外表加上亦正亦邪的笑容，江湖浪子的漂泊和洒脱表演的最到位，难怪金庸老先生本人称赞他是最满意的人选。最近见到他露面还是在电影《烈日灼心》中，吕颂贤饰演了一名台湾设计师，是一名基佬，那时的他已经49岁。之所以让他演这个角色，其实是导演误认为吕颂贤真的是 game， 对此很多了解详情的剧组人员为他打抱不平，但他本人坦然面对，也从另一方面说明了落魄演员的无奈。另外，剧组某些所谓的大牌对他的冷漠也让小编很心寒，他红的时候你还是个蝌蚪，到现在还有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吕颂贤不红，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无良狗仔。2000年左右，香港狗仔最盛行，是最赚钱的行业之一，好多大学生甚至荒废学业当狗仔。吕颂贤在《笑傲江湖》后被一群狗仔围堵，质问他爆料自己的私生活，吕颂贤一句话，我没什么好讲的，要新闻你们自己编吧，得罪了狗仔，从此陷入了死循环中，没有导演愿意用他。2000年以后，因为不甘于向狗仔低头，他来到大陆发展，但是此时的他没有背景，没有团队，只能出演一些不痛不痒的角色，逐渐心灰意冷。他也试图再次崛起，甚至参加过东方卫视武林大会，也无济于事。其实在《笑傲江湖》之前他已经功成名就，现在的90后、00后观众压根儿不了解，刚出道就出演了经典电影《拳王》，后来的电视剧《中华英雄胜者为王》也让他成为当红明星。